王昭君二首其一。李白：汉家秦帝月，刘颖照明妃。一上玉关道，天涯去不归。汉月还从东海出，明妃西驾无来日。胭脂长寒雪作花，蛾眉憔悴没胡沙。生伐黄金枉图画，死留青冢使人嗟。王昭君二首其一。李白：汉家秦帝月，刘颖照明妃。一上玉关道，天涯去不归。汉月还从东海出，明妃西驾无来日。胭脂长寒雪作花，蛾眉憔悴没胡沙。生伐黄金枉图画，死留青冢使人嗟。王昭君二首其一。李白：汉家秦帝月，刘颖照明妃。一上玉关道，天涯去不归。汉月还从东海出，明妃西驾无来日。胭脂长寒雪作花，蛾眉憔悴没胡沙。生伐黄金枉图画，死留青冢使人嗟。王昭君二首其一。李白：汉家秦帝月，刘颖照明妃。一上玉关道，天涯去不归。汉月还从东海出，明妃西驾无来日。胭脂长寒雪作花，蛾眉憔悴没胡沙。生伐黄金枉图画，死留青冢使人嗟。